今年西部谁能晋级啊？我最看好还是洛杉矶快船。紧随快船之后呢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湖人队。因为湖人队你就是再低估他呢，你也顶多就是把他的身位啊位列在洛杉矶快船之后。因为快船现在又健康，对不对？又饱满，阵容当中能打的人又多。贝弗利有点伤，但这至于快船队整体大的方向来说呢，妨碍不大。因为贝弗利呢，并非说真正那么不可或缺，这玩意儿就是富裕。贝弗利是个3D 属性球员，而且呢，就是本赛季啊，他打出的表现仍然高质高效。但是快船队就是不缺3D 嘛，3D 球员有很多呢。贝弗利倒下之后啊，巴图姆不是不能顶进去，对不对？隆多打首发，或者隆多打首发直接用隆多替他，也不是不能顶。所以呢，快船还是今年最大热门，就是西部这块冲出去。湖人仅次于快船，领先于其他一干球队。爵士、掘金呢，太阳啊，基本归类为争冠角度外强中干的球队，没有十足竞争力的。一旦说把你这个定义啊列入到争冠角度，都是外强中干的，没有什么太大表现的。所以今年实质上争冠的真正版图，西部是2强，东部是3强，不一样。其实就真正的顶级竞争层次，东部是更雄厚的。你想冲出东部，可能说更累，因为东部是3强大战，3国杀。西部主要是2支顶尖劲旅，目前呢，其他的跟这俩相比都有差距。掘金还可以啊，内线呢，戈登据说真实身高只有2.03米，是不是？不知道真的假的。还有一种传言呢，说戈登真实身高是2.05米，反正不像之前那么高了。那他就属于一个完全迷你型内线，30号位摇摆。当然，他这个身高如果说干到这么矮的话，之前扣篮大赛这玩意儿也给人有一种迷惑性，总感觉他是个大前锋，2.08米左右，做出那种动作挺凶悍。你这是2.03米的话，你就一般了，詹姆斯都比你高，对不对？所以戈登呢，可以吧，30号位他都能上，按照目前的身高来看呢。但是掘金队身高有点太高了，这明显是一个超大个的阵容嘛。小波特多大个？2.08米，据说是不是还2.05米、2.06米啊？小波特本身就大个，小波特是大个，约基奇那么高，约基奇真实身高在2.13米附近。波特呀、约基奇呀、戈登啊都是大个，加迈尔穆雷都算是大个控卫，因为他1.93米呢，真实身高啊，那不算矮，比斯顿库里都猛。你这全是大个，还有一个米尔萨普。他相对矮点，但是怎么讲，他本身也是个内线，对不对？2.03米附近，你这个太大了，不是灵活，个太大了。就目前这个掘金队就这么一套大阵容班底呢，他真是越玩越大呀。就是掘金队还在储备内线，是不是啊？阵容当中已经大到这种程度，也就坎帕佐矮点，适当均衡一下。但是坎帕佐也是有攻没防。爵士队就这样，今年我认为还是外强中干，大体方向啊。掘金队啊，西部双绝都差不多，西部双绝呀。点赞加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